暮色森林，它绝对是很多人回忆里挥之不去的童年模组。而在模组中最让我记忆深刻的就是亡灵法师的居所巫妖塔。苦于模组的更新遥遥无期，于是今天我决定用上千万个方块发起对巫妖塔的改造挑战，将原本普通的巫妖塔改造成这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练习时长2年半的 MC 练习生6月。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，我们改造了原版 MC 中的大部分遗迹，评论区里也出现了更多的声音，都想让我改造各大模组中的建筑遗迹。所以今天咱们改造的魔爪就伸向了经典模组暮色森林中的巫妖塔。那么请各位把起飞打在弹幕上，我们这就开始这次的改造吧。巫妖塔作为亡灵法师巫妖的居所，在历经时间的消亡后，如今不仅破旧不堪，在规模上也是差强人意。所以我决定从地形下手开始设计。那咱们就先小改一下。眼前普通的地形实在是没有什么特色，所以我又加入了一点别的元素。模组中的巫妖王头戴王冠，我们正好还原游戏的设定，添加上王冠相关的元素。简单修整了一小片地形之后，可以看到咱们摧残过后的地形已经初具规模。那完成了地形部分的工作，接下来就是对巫妖塔主体的建设了。知舟所重，作为一个严谨而专业的 UP 主，这样一项宏大的工程自然少不了我精心准备的设计图，请大家把专业打在公屏上。我们这就按照设计图开始下一步的施法吧。按照咱们原本的设计，塔顶的高度还要再高出至少100格的空间。结果就在做到一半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了一个非常尴尬的问题。迫于限高的影响，我们只能放弃原有的设计，在限高所能达到的最大高度做完整个建筑。那关于这次改造的最终效果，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原版的暮色森林在玩法和地图上都有很多亮点，但遗憾的是对世界观和剧情方面的描述就比较少了。原本我想结合改造后的巫妖塔写一段相关的剧情，完善世界观，但无奈确实不擅长这个方面。那关于剧情和世界观的创作，就交由弹幕和评论区里的各位了。虽然说这期视频用掉了我大量的时间和精力，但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还请多多点赞3连。如果本期视频的点赞突破10万加的话，那我们就一口气改造整个暮色森林的建筑，怎么样？好的，那么感谢你的收看，别忘了留下你的3连和关注哦。这里是6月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